我开出怀疑的，是你让我想到那天为你写一首情歌，有点浪漫的副歌。你看我新涂的指甲油好看不？你哪来的指甲油？你的口红。你干嘛？你比口红更重要啊！往后余生。你生气吧，再也不是女朋友了。那就不是吧，我不跟你好了。在我眼中，小哥哥，你知道人的心脏在哪一边吗？左边。我跟一般人不一样，我在右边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在我右边。就像你陪着我一样，世界变化不停，人潮川流。欢迎光临。好，给我来杯可乐。小姐姐，你今年多大了？这样不好吧，我现在在上班呢。下班请你看个电影呢。那啥啊，爱就像蓝天白云晴空万里，突然暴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始料不及，人就像万众看。这种的爱就像蓝天白云晴空万里，突然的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始料不及。P-P-A-P